国际航空女机师染疫，爆出国内首起航空器群聚感染，被认定是感染源的案765纽西兰籍机师，4号从美国返台后居家检疫3天，解隔离后独自开车在北部趴走3天。12号又和案760、766等机师一起飞往美国，期间未戴口罩还咳嗽。陈时中说，一定要罚。在飞机上面，有症状没有戴口罩，这是一个比较相对严重的错误，我们会针就这一点，我会予以处分。机师在航程中没有全程戴口罩，指挥中心说是严重错误，会开罚。但机师自主健康管理期间外出趴走，有没有戴口罩，有无出入公共场所，足迹还在调查。而机组员3天检疫期，空服员5天检疫期，外界议论太短，恐怕效果不大。这些高危险性的族群里面呢，你可能要定期去筛检他们的抗体跟核酸。当你一定要缩短检疫的时间的时候，你就必须增加检验的次数。最近发生的不管是机师或空服员的一些状况，我们也呢跟指挥中心在检讨。那是不是要做相关的修正？有机师透露，驾驶舱空间小，就算戴上口罩，只要有人感冒，其他机师被传染的几率也很高。而国际航空表示，以目前规定，飞航过程中机师在机舱内要强制戴口罩，若违反规定会严加惩处，就怕飞航高风险族群成为防疫破口。